當整成佢就發。我身份證我等下。
不慎跌落水中，请游客在主机游览时注意力求分开家人，朋友安全。带有小孩的家长，请看好您的小孩，防止小孩在进行玩耍时跌落水中。参观游览时，请遵守事项，尽兴使用有效。家长不知道在危险请大家照顾好自己的行李物品，防止游览时丢失。请自备禁止游泳自己的行李物品，防止游览时丢失。